欢迎来到五军对决巴萨之夜。高奇拿第一啦，看他干的。你们在说笑话吧？你怎么没伤害啊？完了，狗哥，你们这个太不娘了。也得对你给个面子啊！杀死凯德嘎！啊！这两个人要玩命呐、啊！把弗兰杀了！跑！我要杀伪装兄弟！你嚣张啥兄弟？弗兰第一，把弗兰杀了！没，我们第二名兄弟，我们第二名兄弟，围剿第一，围剿第一名！你们去杀新高的呀，我们两个只有一颗星。去杀泰根老帅，我们第四，为什么要杀我们？别打这个死胖子，我们去打新多的。第一名变成弗赖了，你们还在杀我们？来，求杀，求杀兄弟！你过来，搞高渐离，先把他技能骗出来。高渐离残了，快跑！我再跑！继续用大招，五星诸葛，谁拿谁飞，还差一丝血，没有人能杀他。